出发喽！正着急，宜宾又急新闻儿。这那你肯定说我脸皮好点厚哈。我不晓得有老粉丝记得不？我上次加新闻那个试海，进去177的哈。这次你有ETC了，好久丑。这是又急嘛，但是肯定不和那两瓶劲儿厚啊，又走试海。去博王山好不好？认不到的就说凤凰山。夜市栏邀请，还看看就拿这字，我那么邀请我去的。我又不收钱，不咋子叫你害怕噻，勇敢点嘛。珠海福区，哎呀，我怕尿嘛，休息哈。师傅休息哈，主要是我都不用休息。这个一点的谈好多公里有啥子？到达博王山镇哈，是想去吃一个这镇上很有名的超市。这那你说它有名，那也没名字的，那就叫大国超市。我没治。新闻的超市是很有名的哈，大家晓得我专门跑到新闻的拍过超市。那么这博王山镇有一家也很出名。那3万超市老板儿，3万都要1两的。啊，谢谢。啥子鸡儿味道哦？你看，有红油，有清汤，都要红油。哎，很老的店子，大家看到没有？哦，海椒都是自己煎啊。看嘛，还是干干净净整的。可以看你打坐了不？豆油哈。就是点豆油、蒜水。豆油跟蒜水。然后就是。没得其他花里胡哨的香料的。哦。全部都是。就这样子。座位都好久有特色，全是咱在教室头上学那种板凳样。大家看啊，拿起起来，红油十足。刚才看他打坐的时候，看到干巴巴的，不知道他啥子时候加的。然后是2、4、6、8，他变成10个。我之前在新闻那个县城这边吃的一两都是8个，这边变成10个，我们而且只要7块钱。新闻是8个8块钱，这边10个7块钱啊，我不得行了，黑吞口水。哦，好热哈！大肉哈，大家看到没有？依旧是大肉。但是好像比县城头的肉稍微少点的，毕竟古文那边是算很辣哈，很香，马味十足。说实话，味道已经超过是吧？县城里头的著名品牌，并且性价比很高，个数又多，价钱又相应。7块钱，这是我吃碗素面的价钱。你这边可以吃人家的肉啊。这是我吃碗超市可能要10块钱，肉比这少1半都不止。好吃不？还可以哦，全部吃得干干净净的。说老实话，正儿八经的性价比，我都不要到啥子劲儿赚钱。7块钱一碗，可能成本好吧，要记5块多，我觉得哈，人家哪个家子的肉。好，不仅都说这不是我的主题，我的主题是要去爬博王山。博王山我也去过，我在哈巴试了10年了哟。我去博王山的时候，现在长成啥子就靓子我不晓得，今儿那堵车呀都嘛。落起雨一凉我没日，看到这儿爬，但是我是男子汉，我不畏风雨。现在走景区这条路哈，两边的竹林，很久的感觉嘎，你也很久的喜欢。你刚才都说开这种路很久的舒服。到达这个门头，记忆犹新呐。我10年前也来过这地方，全是拦住，看到没？现在就拿票，门票是高头价哟。又是免票，看到就好意思的哈，就在这一进价。那个换乘站，然后还有龙泉湖换乘站以及道东换乘站这3个。我们现在在哪里啊？车，您现在是在大石包
售票处这边。我要走到这里去坐车。你要先沿途往下走，先参观这2个点，然好的。后也可以全程，如果您全程徒步，就把这个虚线的全程走完。明白。这是终点。但是如果说您觉得这一节，因为最近在下雨嘛，今天，然后您不想走这下边，然后这里中途可以坐一趟车，坐完车以后，然后就从这里换乘站坐到龙泉湖换乘站。好的。坐完了以后，这一节可以徒步的，因为它没有很高的坡。就这一节哦。对，这一节也可以徒，但是这一节的话，它有一个叫绝望坡，特别高，特别陡。好，根明白。据自己的情况而定吧。好，谢谢啊。好，不用谢。那的意思可以全程徒步哈，刚才我介绍哈，也可以走一半然后去赶车，然后有个坡叫绝望坡，意思会让你非常的绝望。我就看看那有好绝望，看人家拦住，好劲儿粗，差点就感动我脚。看，清清的湖水呀，很舒服哈，在森林里头走起，主要这有点冷。但凡是热天，你在林子里头边，呼吸这个大自然的味道。这个瀑布就是刚才我们从那上面走过来的，还是很点幽静哈。那叫婚纱瀑布，那有名字的。熙熙攘攘的游客，因为这天气不好，再加上又不是周末。我在这地方拍个照。到达下一个景点，仙女池薄虾蛙课堂。很多人认为这东西多烦啊！我第一次我们雷，90%人都认不到这字。看嘛，博人的历史，昨天我不是跟你讲很久了吗？再看一眼嘛。真的景色很点儿幽静哈，那算不上那种大开大合那种景，还是属于那种小巧玲珑那种幽静的那种感觉。特别是没啥子人的，就我们3个。开始爬山了哟，我每日。我记得那年子我还遇到很多小朋友在这挖绳子。你看说起绳子，我也看到一根。我是很喜欢绳子这个东西的。看到没有？拦住绳，老哈，这根绳子可能都有点。等我哈嘛，哥哥，日记给我喊起走。我没日，爬上了一个平台，跟你说柱子的一声。没日，哇，转角遇到洞，开始拱洞，大家都喜欢洞。不过那是个干燥的洞，有一个瀑布，好点累哟！现在，这个瀑布叫春穴，这那间接哈，热要看就看木鱼噻。高低都看不懂。腹穴，穴，就这样。说实话，看过去看过的就是青山渡水，就没别的玩意儿了。所有景色都是同一款，看了看的叫审美疲劳，就是各种瀑布，各种竹林。大家认识不？梭罗在远古时期作为恐龙的食物出现，然后恐龙灭绝这么多年了，梭罗还依然存在，所以梭罗是一个活化石。当然，我们自贡很久了梭罗，我们自贡曾经打造过一个景区叫梭罗谷，后头不要是因为它就是偏远了嘛，啥子劲儿哈，倒闭了。我记得那时候我们读小学，学校组织起祭。深山老林那年出现一个房子，俺们卖咖啡的，我又住起啊，禁止通行的嘛，大哥，你跟人当真认不到字啊？楼一头啦，
哎，写得很清楚的嘛。哦，那个绳子还得拿。我想说的是，这个住起来都应该用哦。但是你就要断了你对尘世间的一些东西，你不要想着哦，老子这样想出去唱个 KTV， 闷着出去吃个火锅就不得行噻。这里养条狗，泡壶茶，风时一地，是不是？走点吃饭。绕绕地方正好是一个，好像要分多少，是不是？我是不是？我应该现在在这飞舞洞，是吧？这飞舞洞入口。不加噻，那不是说下面很紧那个啊？有个啥子劲儿坡啊？他说。哎，叫啥？叫啥劲儿坡啊？他说叫没有。抖那个的。啊。叫啥子？抓一下搞忘了。钻天坡。不是钻天坡，叫啥子？那个绝望坡。哦，绝望坡。绝望坡。那我走这边就是去干车，走这边就是去走绝望坡。这边是出口，这边就是出乱了，这明明写得很清楚，这边可以干车。人家老售票弄我说的。啊，那个刚才老幺妹跟我说的要走这个，你劳动嘛大哥？这不就走绝望坡嘛？刚才老幺妹跟我说的，我可以走两个去干车。也就是说走这边噻。啊。如果说我要走绝望坡的话，就是走这。就非常的绝望哦。最终几个老头商量了哈，去干车哈。因为等于说我们干车，我们从这个地方，刚才别个讲了是不是？我们可以赶到这，就把这一节往跳过，我们就走这一节比较平缓。还有个就是人家这个票里面含了交通费的，我们不赶不是可惜啊，是不是道理？哎，很有道理。你看我们这儿看到飞舞洞，你很明显的看到有雾气从下面飞上来。好像我10年前我是下去过的，正儿八经的。现在嘛，岁数不饶人哈，我们就赶车去了。啊，上坡还好，今儿没去走绝望坡，这个坡都非常的绝望。休息儿不？哎，我说坐会儿，这落雨絮絮的，交劲儿实的，一屁股坐下去。已经不在乎是不是啊？哎呀，就坐那里。好有点累，终于走到可以坐车的地方了。哦，没事。你的意思12点多少？12点18分。才有车哦。哦，它是有班次的哦。对。那我们就先玩一玩哦。哦，那这个是有12个10，哎，好多18呀。对，两个人坐车，总共3个人。开过车，一个司机，还有个副驾驶，没事。不是说每回哈，节假日坐车都坐了好劲儿久。花10分钟。你如果是走路的话，害怕走得屁呀屁的。现在我等于就来到这个地方了啊！我要去走这条路，走拢这，然后又从这坐起车又回到最初的地方。来嘛，又开始高强度的体力运动。这种竹林小道，听这个流水的声音。我不说话哈，大家感受一下这种意境。12地铺，那么就要叠12哈哟。这里面可以玩西酱，但这些东西我觉得东南亚玩的多。这个西酱应该是要单独买门票，看到没有？这样有这种顺索跟着这样子下去，但是好像没开放，因为游客没2个月。这水来多，大家看，但是都没开放。步步惊心，这叫步步惊心。应该都要重新买票吧，我觉得。好钱我就不晓得，因为没得人的。这个价格，15个项目，挂牌价是398，但是实际卖198。或者你可以单选有些项目。标准打卡照看到没有？要一模一样的。记呢？你哪记呢？不知道啊。好快就落。盗洞，这盗洞好点不文明哦，我觉得2个字。然后前面再加一个字，哥，这地方好久适合露营，我觉得。深山、峡谷、溪流、
平地。啥子今儿还有6.5公里要走？不是烦呐？我没热。哦，还不是得哈。刚才是6.5，现在7，意思我走啊7公里啊。我晓得过劲了。刚才标的。现在我是要热走是呗？还是今儿难迷路啊？我总全程走了6公里，到这儿是7公里。研究过有没有嘛？这有个盗洞秋千，我们是不是？哦，盗洞，哦，对的，对的，对的。我反正现在在这里，我应该走在这个地方去坐车，但是有条路是走在这是条实路，我估计这边应该是实路，然后这边是坐车。反程。我就决定坐车走啊哈，又是无尽的上坡。看这边，哎，这好像是个村庄之类的哈，好点儿漂亮。这底下一个山啊，里头就是个村庄。这边是峡谷，大家看得出来不？这边是个峡谷，我是从这边这样上来的，这是个峡谷。然后这峡谷这边也是山，然后这儿有个异线天的感觉。哎，那是啥子地儿村来？我地图来看啊，老子开车就过去看看。啊，我是好劲儿累，好劲儿走。这玩意我刚看下地图，我也不晓得这啥地儿村儿，有点世外桃源的感觉。现在竹林把挡啊，还有啊，你转过，一直转过去还有啊。我没事啊，终于到达道东换乘站，坐车，我们就要开始往回走。几点了，姐姐？几点了？我说几点的车？还早哦。赶紧车就出家哟。其实哪有很久的精华的地方，就是头先我说要下涧，然后有个啥子劲儿坡还叫绝望坡，很劲儿绝望那个坡哈。那个地方是很漂亮的那个位置，但是这次我就确实年龄大呀，爬不动。我10年前我是真的下去过，我在这下面拍很久的照片，确实下面很劲儿漂亮。这次其实还是没有把它的精华的地方走走。又回到最初的起点哈，我们就要回家。做个总结嘛，就是性价比还是很劲高的，因为那门票可能哈吧只要40-50块，我觉得是一个小众且漂亮的地方啊。倒不是啥子今儿凉凉的哈，还有我又不是那任何非常广告位置呗，就是实话实说。只有真的天气不好，落起雨的，我没事。然后车停这位是10块钱，好像停好久都是10块钱啊。哎呀，不屁话呀，我要回家又回走啊，人家视频就杀过，好不好？